Hello， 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邢楠。我们今天要来试驾的是属于大型豪华房车的旗舰，也就是我们常常讲的这种长轴设计的总裁座驾，就是 BMW 全新大改款的7系列哦。那这次大改款，我们频道之前已经试驾过他们的汽油动力，有分成 735i、740i， 然后是 Luxury 的编程。那今天的重点则是属于电动车版的 i7 哦，它的外观很简单，你就会看到 logo， 然后水罩，然后车侧尾啊，都会看到一些蓝色的点缀，象征节能的电动车。那在电动车的部分 ，i7 它的编程就只有 xDrive 60，也就是代表它有一样的动力跟这个电池的配置，但它有两个配备，就分成 Luxury 以及顶规的 Excellence。那我们今天试驾就是属于顶规的车型哦。它的新车标准车价是来到了698万，但这台车上有两样选配，第一个是不用另外加价的，也就是在胎圈部分，它选了 BMW Individual 21寸的胎圈，不用加价。但内装它有一个更高档的是 Merino 全真皮的内装，我们等一下来看，它要价64万，也就是说呢，这台车的身价已经超过了760万左右啊。那我们今天就来看看 i7 跟之前的油车版有哪些差异，接着我们先来看它的外观重点。那基本上 BMW 的 i7 跟汽油版外观到内装配备，其实将近我觉得有90%的相似度，只有我们刚刚讲的动力系统从油车换成了电动哦相关的一个配置。那外观重点来看一下，这次7系列出来，我们上次就聊，第一印象就觉得说哦，它跟他们集团的劳斯莱斯有很多资源越来越共用，越来越像这种直来直往很大片垂直的哦这些哦菱角的设计，所以你车头有几分的劳斯莱斯的风格，然后加上它这次采用上下双层的哦分层式的头灯设计，当然里面也用了非常奢华的水晶嵌入，然后又有一些光型的变化。那今天试车当然在大白天看不出来，其实这一次7系列我觉得最炫就是夜晚的水罩在外面有多了一圈的光环啊，辨识度真的超赞，你从照后镜绝对一看就知道是 BMW 新大漆过来。那车侧部分尺码我们简单讲，它基本上已经越做越大台，已经来到了接近5.4米的车长，超过3.2米的轴距哦，就是为了要营造这种总裁的座驾很好的第一排跟第二排的空间，甚至收纳空间。那配胎部分我们刚刚讲，它是不用加钱21寸的 Individual 哦，蛮有造型感的双色切削的哦胎圈配置。好，这是新7系列的改款，除了车头造型给人很深的印象之外，再来就是它很有仪式感的一系列的配备哦，包含它的车门启用了这种很少见的电动开启式，如果按下去以后靠太近它就不会开，所以要稍微离开一点，它的侧边都有雷达的感测哦，那你在关门的时候它也一样按一下它就会自动把门的合上，四个门都是电动的。从上一次试驾油车到今天开的电动版，我觉得我还是有一点使用上的心理的这个障碍，不能说障碍，就是有点怪怪怕怕，就是说如果你今天车停在路边停车，你从里面开了一样的电动开启的话，通常我们路边下车不会把门一次都开到很大，但你开这台车你一按它，基本上它虽然盲区会帮你辅助扫描是不是能开门啊，那如果 OK 的话它是开到非常大，让你有一个很大的一个下车空间，但你就会觉得在路边停车门开到这么大是会有点怕怕。那除了它会有一些雷达啦，后方盲区的侦测提醒，那真的你开门以后如果旁边有摩托车经过，它是会有一些声响图号在车内警示你，所以如果是我开这台车，我下车可能还是习惯用传统的手开机械的方式开门，开到一个比较小的角度我会比较安心一些。好，车尾设计部分，上一次看到新7系列的汽油版，我就觉得说，哇 ，BMW 设计师其实想的跟一般时下设计师可能想的不大一样，因为大家现在的主流通常都是用贯穿式的尾灯来营造出这个车身的宽度以及这样的一个气势，但7系列其实在上一代它就已经用过了贯穿式尾灯的设计，这一代直接就改成，我觉得算很简约的设计哦，灯也变得更扁扁细长，但还是有一些镀铬来营造出它这样的一个氛围。那在保杆下面的话，其实都很简单的线条，包含反光板，那以及我们刚刚讲这个电动车蓝色的灰饰。那后行李箱呢，很简单，也就大大大一个按键，你绝对不会找不到它怎么开启，有这样的一个窘境哦。好，我们刚刚有讲它的3.2米的轴距哦，所以从目测很轻松就可以看得出来它的宽度、纵深甚至高度。我觉得一位老板来说，邀请两位好友，也就是说三个人一起去打高尔夫球，三套放下去绝对是 OK 的。
好，那看内装之前，其实试到新的汽油都要稍微来体验一下它的电动开启门哦。它的坐进来关门的方式其实蛮多种，第一个最简单最直觉，就是在这个前方两个驾驶座前方都有一个在藏在环绕光幕里面的关门的按键，你按一下它就会关。但我觉得比较炫的是，如果是第一次载到你的朋友家人坐你的车，直接踩刹车，它的门就会，你可以跟他说芝麻关门，它就关起来了。或者是你都不用刚好方法，你直接启动车子按 engine start 的话，它也会认定你就是要准备上车做关门启动的动作。好，接着就来看内装部分。那基本上 i7 跟油车就像我一开始讲九成以上的相似度哦。但这一台的重点，我觉得坐起来感受就是豪华之余呢，非常的奢华。刚刚讲64万的选配 ，Merino 全真皮的内装真的非常夸张，它极尽所能都帮你把一些软质塑料、硬质塑料，不要想这种高级车会有硬质塑料，软质塑料很少之外，其他全部都是皮质的包覆哦，从这边。然后仪表台上当然有 fine wood 的沉木的饰板，也大量的在中船的两边都有饰板，很有温度的这样的饰板。然后在门边你看全部都是皮质包覆，包含到门饰板，甚至 B 柱也都是这种哦反皮的材质，包含车顶黑色。所以它的这个60多万我觉得算是蛮有诚意，而且它的地毯也是这种比较丝绒长毛的，很高级车的感觉。那当然在座椅的感受上非常的舒适豪华，你要电调记忆甚至通风加热相关功能前面都是有的。像今天天气哇快34度，开的冷气再把这个通风开到最大就非常的舒适了。好，那再来看一下它的哦，这个仪表台的界面，现在都是家族化，比较高阶的 BMW 都是这样的，一体曲面的双萤幕，比较大尺寸的配置，12.3寸数位仪表，加上14.9寸的中控的主机萤幕，然后就是 ID8 的界面。主仪表的部分，当然你可以透过方向盘做不同的模式的以及显示资讯的细节的调整切换，你也可以随着它中控这边也有所谓的买 mode， 那进去以后，它也会随着你选的运动 mode 啦、efficient 的节能 mode 啦，甚至个人化啦，做这个仪表的变化。好，那在主机里面，我们看一下它的首页进去以后，除了原本的 ID8 的 icon 之外，我现在也把我的手机无线 Apple CarPlay 一上来试车就把它连好了，它很聪明，连得很快。然后就算你下车再回来，很快就不再抓到你的手机。那我喜欢听音乐的话，它会自动播放，这很棒。哦，一旦你连上 Apple CarPlay， 你会发现它的 ID8 的 icon 就多了。你原本手机的首页，譬如我有下载车马吉啦、停车大声公一些停车的 app， 甚至这台车其实原本它就可以透过 ID8 去看 YouTube 的 app。那你进入 Apple CarPlay 的功能的话，当然刚刚原本你手机上的 icon 都还是可以继续使用的。那除此之外，它这台车机也有内建的中文导航，那一样也有他们最新，一旦设定了目的地，它行经一些路口的话，也都会有 AR 的扩增实境相关的显示。好，那再来看到其他的部分，其实跟油车一样，它没有一个看得到实体的出风口，它都是用 ShyTag 隐藏在这个仪表的里面，然后也是透过环绕光幕结合了触控功能0跟1哦，去调它的出风量的大小。那它的环绕光幕随着你我们刚刚讲的买 mode 部分切换，如果你选择了一些比较动态的或是耀动模式，它在行驶中也会做全车的一些光幕的流串的变色，让你有很不一样的气氛灯的感受。好，那再来看到 QI 无线充电置杯架都一样，甚至它的这个置杯架的盖子也是有一点仪式感的开启，这样上来再把它打平哦，这样的一个开启方式。那中控的部分，那有看到很高级奢华的水晶套件，包含 iDrive 8的这个拨盘启动钮，然后以及排档杆的小拨片，然后以及音量调整都是水晶哦。再把旁边门饰板上椅子座椅的调整也通通都是水晶哦。那旁边也会看到这台车也配置了很高阶的 BMW 的哦这个全车的音响喇叭系统。好，那除此之外，这台车在车顶也有 Sky Lounge 的电动的玻璃车顶可以开启之外，再来我们就带大家看看这台车的超级重点，就是后座靠右边的总裁座椅功能。好，就来感受一下 i7 的后座很舒适豪华的空间哦。那空间感其实是非常愉悦，3.2米的轴距哦，不用再去丈量了。
不论是膝部以及头部。那在配备部分，我们上次油车就有介绍过，它非常好啊，就是在后座两边的门把前方立的45度这样的角度，都有一个 5.5 寸的类似手机的触控的一个总成萤幕在上面。好，那在萤幕的功能部分，我们就挑一些重点了。基本上它非常多的控制，包含你要看这个剧院电视萤幕啦、电话啦、显示幕的设定。买帽进去当然也有不同的，我们点一下，它有剧院、放松、跃动、数位艺术等等的。那再来的话，在座椅的调整，后座也是可以做滑移啦，椅背的角度全部都可以，甚至它的腿靠也都会升起来。然后遮阳帘的话，包含了这个 Sky Lounge 的遮帘，后面后挡的遮帘以及两边的遮阳帘都可以透过这边控制。灯光的话，也可以有阅读灯、氛围灯不同的调整。那主要这后座，我觉得上次大家应该最有感的就是所谓的买梦，我们直接启动剧院模式，你按下去之后就让你进入了电影院的状态，先把后面的这个外面的阳光都遮起来，窗帘之外，它在作动，萤幕放下来过程中也听到了类似这种环绕立体音效的效果，让你准备做看电影的动作。那其实它你也可以再进去做细节的设定，当你在看电影的时候，现在有那种比较高级高档的电影院，是让你可以躺在沙发，尤其接近睡姿看电影的状态。车上也可以做到，比如说你进去座椅调整，按下它这一个平躺的动作之后呢，你按下去，它会先把你副驾驶座往前收，但它做动比较慢一些，慢慢收往前移之后，再调你现在坐的位置，也会让你做一个比较接近我们刚刚讲比较躺平的看电影的动作。好，再来看一下后座其他周边的配备，它基本上后面有三个座位，那你中央扶手放下来变成左右独立的话，它打开扶手里面也有很好的置物空间，也有这种植绒的处理，质感很好，然后也有 USB 两个 Type-C， 那前面也有 QI 的无线充电。好，那其他在空调出风口中央有，然后在 B 柱上也有，其实后座的一个冷房效果现在来感受也是非常不错。接着就来感受一下 i7 的电能动力吧。好，自从我们上次试驾过全新大七系列的 740i Excellence 哦，汽油版车型，哇，其实对这一次大改款的七哦，留下非常深刻的印象哦，从外到内截然不同的一些设计语汇哦，然后让你感受到它的豪华奢华总裁的这个身份又往前跨进了一大步哦。那动力的部分，其实在汽油版哦 ，740i、735i 都是用 3.0 升的直六 Twin Power Turbo 涡轮增压的动力哦。那引擎出力大概都有380多匹，然后还有48V 增加了18匹，所以重效之后大概就有将近400匹左右。那汽油版2吨的车重，当然这么大的体积吨位啊，车重不轻哦。但它原厂百公里加速也有5.4秒。那今天哦，当然我们的重点是 i7 哦 ，xDrive 60。那它搭载的前后轴的同步马达，最大马力原厂公布的是高达544匹哦。相较我们刚刚讲的740来说，哦，马力又大了至少140多匹哦，扭力也高达75公斤米，超过。那车重当然，因为它的车身底部有一颗锂电池，度数非常大，突破百度105.7度哦，所以它的重量相较于我们刚刚讲的汽油版，大概重了500-600公斤，来到2600多公斤哦。但是电动车大家知道它的这个马达出力的特性，你只要油门电门下去，瞬间就会给你哦到达一个峰值的扭力输出点，譬如说像我们这边。在高架桥上轻点一下，我这样才轻点哦，大概才1/5油门，就可以感受到它的这个加速度已经出来了，非常的直觉啊。它以百公里加速和原厂来说，这台车更快，来到了4.7秒。那安全极速也可以突破240公里。我其实今天一开到 i7 哦，就发现它的电动车，我们刚刚强调这个瞬间扭力输出的特性，所以它的油门其实非常的灵敏啊，敏感。比如说你刚开的时候，如果你照你今天早上开自己的车来到这台车，马上坐上来上路的时候，你就会有一些开车不当的动作，也就是你的油门可能还抓不是很准，
它的车就会在起步的时候可能会稍微冲得比较快一点，比你原本预期要的速，所以你要慢慢去调试你开车脚对于这个电门控制的深度甚至是像我们在拍摄动态跟拍的时候，常常需要在高架道路上啊定速啦，可能定速在70的时候，跟工作车摄影车一起做一些跟拍定速，你会发现其实开的 i7 要做到定速把速度 hold 准你稍微这个专注度会比开一般的油车款要来的更专心去控制你的油门。所以我觉得开着这样的一台电动车不论是对电门或是刹车的控制的 smooth 的细腻度都会更要求，才有办法让你车上的乘客感受到像这台车的竞速性啊，以及底盘的舒适性，整个的匹配成果。那目前我们把这一台 i7 的动能回充，因为它没有换挡拨片，不是像一般其他品牌电动车可能可以直接随时的做设定。那这台车是透过在这个车机内 iDrive 8里面去做车辆，你也可以从这个汉堡选单车辆设定这边进去。那我们是把它放在是主动式的动能回充，我觉得这样的一个设定会让你在市区我觉得蛮好用。比如我现在跟前面的车跟的还蛮近的，有一点小塞车，它会主动带一点减速的动作，有点像ACC 定速以后这样的一个定距的，但它不会真的帮你保持距离不要撞到，它还只是让你做减速的动作，最后刹车还是要靠你自己去做控制。但我觉得主动式的动能回充在一般的代步使用的话，我会习惯把 i7 设定在这样的一个模式，还蛮好开，而且它的回充即使你收电门也不会有太突兀的一个回充扯车子的这样的一个不舒服的感受。那其实开到 i7 我觉得跟油车版最大的差异其实油车版已经有它7系列一定的一个舒适以及竞速的一个表现，但开到 i7 毕竟它是电动车，而且加上全车的这个 NVH 的降噪工程，全车的这个双层隔音玻璃很好的这个钣金啦，相关的隔音棉的配置，加上它还用了前轮的静音胎，那轮胎尺寸其实油车 i7 都一样，都是配置21寸，前后胎宽也都一样，那这台开起来真的是异常的更舒适更静逸那我觉得会买到这样的一个豪华旗舰的总裁，不论是坐在后座也好，或者是你要自驾也好，我觉得今天开到 i7 之后，它的整个舒适豪华的享受又比上次的油车又再加了10分了。那在电池的配置部分，我们刚有聊到这台车底盘用了非常大的度数，105.7度那现在电动车其实各家车厂技术当然都在日新月异突飞猛进，但平均的能耗来说，一度电大概的可以跑的里程大概都在5到7度，我们就讲说大概6度左右好了。那所以这台车 WLTP 公布的续航里程 ，BMW 原厂公布是可以超过620公里。那这样的住宿我相信在一般人的日常使用来说，我之前有读过一个交通部的一个调查，就一个我们台湾人的开车平均大多数的平均来说，一天开车的这个里程大概就是40-50公里那所以以这样的假设，它有600多公里的续航里程，其实你大概10天都还不大需要到充电，除非你真的有特别今天要跨县市出远门才需要充电。那其实开到 BMW 的大车不光是7系列，其实开过它很多甚至带点性能诉求的 X5 啦 X6 啦 X7 啦这样的休旅车还有 M-Performance 的车型，你就会感受到哇，其实尽管身躯这么大的一台休旅，开起来其实跑跑山路还是很有稳定度可言并不会因为休旅车而造成它的重心高操控就不好路感糊的，不会。 BMW 真的是底盘调教的高手。那今天来到了全新的大7的 i7 电动车版，除了我们刚刚讲的竞速性的表现非常之赞之外，那底盘它有前后车高自动水平的气压悬吊，然后包含它有后轮的转向辅助那这台车开在台北市区其实5.4米接近左右的车长，不会让你感受到这样的压力开起来还蛮轻松好开的，主要就是它也标配了后轮转向，让你在一些回转啦或是一些停车的时候加上了后轮转向的辅助，的确开起来轻松很多，而且它在车身的周边的雷达感测啦，甚至是360度的环境的镜头的角度
以及它这个话术的解析度都是非常之清晰哦。所以开的这样的一部大七在台北，我觉得有了这些配备，的确可以帮你减轻很大的尺码上的压力。好，那像我们现在其实就是用原厂的导航设定了目的地，我们设在这附近是南港展览馆，然后你会看到它其实经过路口的时候都会有一些AR 扩增实境搭配前镜头给你参考，这样交叉比对之后，我相信会大幅降低哦。我们有的时候到一些比较陌生的地方，靠导航常常会到了路口或是到了交流道、匝道、小路，一下就 miss 掉。但我相信有了这样的 AR 加上实景让你做参考之后，我觉得会大幅减轻你迷路的几率啊。我觉得 i7 的底盘哦，虽然跟油车的配置、悬吊结构都一样，铝合金的哦，前双 A 背后多连杆哦，那当然它这个水平自动的气压悬吊，我觉得非常的舒适哦。真的开在高架大陆，平常我们经过这个接缝，当然我觉得声音这样过去还是有这样咯噔哦接缝的声音，但是说实在，它传到车内的震动非常的轻微哦。再加上这个座椅，我们常常说，其实座椅的泡棉也攸关到一部分哦底盘震动的回馈的这样的一个资讯丰富度。那它这台车就是非常给你舒适的取向，你会听到很小声的接缝声之外，传到车内的震动会比你预期这个声响带来的震动小非常多。那我想这个也是迎合这一类豪华旗舰房车的车格定位哦，满足这一些总裁级买家对于用车舒适取向主要需求。当然了，这个七系列你如果想要哈扣一点，或是今天的 i7 你想要更性能位一点，它还是有一些 N Sport 的套件，不论是外观内装，可以迎合你哦，给你一些热血的运动的氛围。那国外我记得它还有一些更性能版本 N Performance 调教的车型哦。那台湾目前总代理是没有引进。好，我们来一键启动，大七也有了5AU 更进化了，你看它跟车一键启动非常之快，就抓到了当下的速率，我们把它降下来，不要超速。这边过了，这边前面又变70，我们再加一点，设到65以后，你看 Level 2 车道维持至中，很聪明的把车抓在车线中间，我们先切出去。好，换道以后，它马上绿色的方向盘又出来了，所以它只要在标线这边算还蛮清楚的情况下，它的准确度以及判别度都非常的灵敏好用。好，我们今天试驾完了 BMW 的 i7 哦，我们就深刻感受体验到了传统车厂 BMW 他们不仅在燃油车很厉害，其实在电动车的设计功力也是非常不错。那我们今天早上很巧刚收到一封 BMW 的新闻，它的重点就是说，以2022年来说， BMW 它就拿下了全球豪华品牌电动车销售的龙头哦。以去年来说，台湾的豪华品牌的电动车也是 BMW 卖的最好。那以今年的2023年全球 BMW Q1 的销售来说，他们说跟去年同期相比成长了 112% 之多，也就是全球他们交车销售卖了56000台左右。那这两年我们陆陆续续试驾 BMW 的电动车，从 iX、i4 今天的 i7， 其实 iX1 也上市了，但是我们还没有试驾到，相信很快就会开始试车。那今年底的时候还会有很重要的 i5 的纯电的房车哦。所以你最近如果想要考虑入主电动车，但你比较喜欢传统车厂豪华品牌的话，建议你去展间看看 BMW 他们家不同级距车格的电动车都还蛮不错的。好，以上就是我们今天 BMW i7 的试驾，希望你会喜欢，谢谢你的收看哦，拜拜。